他曾经那么讨厌我，说我不知廉耻，嫌我脏，他不会喜欢这个孩子的。其实这些日子，我跟李玄鹤之间的关系缓和了很多，他甚至还送了我一串他亲自加持的佛珠。我是个有贪念的人，一旦得到回应，便难免想要更多。刚刚跟宋长庚说的话，此刻早就被贪念取代。我满脑子都在想，如果李玄鹤愿意娶我就好了。我一直是一个一旦有了想法就会立刻去做的人，于是我问出口了。问的时候，我觉得自己还是有希望的，毕竟他近日待我有几分不同，或许他愿意娶我呢，或许我们可以一起离开长安，去一个谁也不认识我们的地方。李玄鹤眼神闪过一抹我看不懂的情绪，随即低下头，一脸冷漠与嫌弃地说：公主如此不知廉耻，我怕脏。我瞬间哑口无言，眼泪涌上眼眶，我慌乱地低下头，难堪地转过身，强装镇定。你不必当真，我只是跟你开个玩笑而已。说完，我落荒而逃，我的一切自尊都被李玄鹤的那句话给压进了泥里，再也翻不过身。从那天起，我开始闭门不出，不敢再去见李玄鹤。再次得知他的消息时，是他已经逃离长安的时候。他走得那么突然，没给我留下一言一语。我一直以为他大概是因为怕我纠缠，所以才不惜顶着逃犯的罪名也要离开，而今看来或许不是。李玄鹤派宋长庚去了北狄，想要接我回来。方清芷得知这个消息，跑来皇宫大闹一场。你为了那个女人派人前往北狄，你就不怕引起战乱吗？李玄鹤淡淡道：此去并非宣战，乃是讲和。方清芷红着眼眶质问道：派一个嫁过人的女人，说不定现在孩子都生了，你接她回来干什么？给你做皇后吗？那我呢？我算什么？李玄鹤神色始终淡漠，低头看着奏书，语气疏离。我从未承诺过你什么。你别忘了，当初因为他，你差点被那狗皇帝给杀了。闻言，我猛然转头看向李玄鹤。皇兄差点杀了他，我怎么不知道？李玄鹤脸上终于有了表情，他抬眸，眼神难掩厌恶地看向方清芷，冷声道：清芷，你逾矩了。有些事情我不说，并不代表我不知道。我已经跟舅舅表明了态度，你回去吧。方清芷不甘地看着李玄鹤，怎么也不肯走。最后是他爹方老将军亲自来把他带了回去。殿内终于安静下来，我低头看着李玄鹤，心中一团疑问，我跟他之间好像有很大的误会，可我却来不及问出口，也没必要再问出口了。李玄鹤盯着桌上的那份圣旨，上面写着要立我为后的旨意。他嘴角含笑，伸手抚过明黄色的圣旨，低语道：哎呦，3年未见，你还会生我当年不告而别的气吗？没关系，你若生气，我便好好哄你，好好赔罪。你气1年，我哄1年；气一辈子，我便哄一辈子。我们有的是时间。明明已是魂体，但我心口却仍有些隐隐作痛。李玄鹤，没有时间了。当初那次不告而别，便是我们今生的最后一面。1个多月后，宋长庚抵达长安的消息传入宫中，李玄鹤早早便前来迎接。他已经连续好几夜没睡好了，今日天不亮就起了，对着镜子整理了许久，换了好几套衣物。宋长庚所带领的迎接公主的使团缓缓进入李玄鹤的视线，他有些激动地问身旁之人：我衣服没乱吧？太监弯腰笑道：陛下风神俊朗，等会儿皇后娘娘见了您，定是心生欢喜。因为那道圣旨，宫里的人早就开始尊称我为皇后娘娘了。李玄鹤很紧张，他的额头出了汗，我还是第一次见他这样，跟从前我认识的那个他一点都不一样，就像是变了个人似的。不等使团走近，李玄鹤便迫不及待地大步走过去。宋长庚从马背上下来，朝他行了一礼，同时马车里出来了一个女人，是我的贴身宫女星。我心里一喜，她竟还活着。不同于我的喜悦，李玄鹤越过人群，不停地张望，迷茫地问道：林舒瑶呢？宋长庚眼里闪过一抹痛意，避开了他的视线。李玄鹤不明所以，转而看向星儿：你家公主呢？她还在生我气吗？说着，他便要自己去后面的马车里找我。星儿扑通一声跪在地上，声音哽咽：公主，她已经离世了。李玄鹤顿时怔住，许久后喃喃道：不可能，她怎么会死？
宋长庚的沉默让他逐渐接受了这个事实，他抓住心儿的肩膀，失控般的大声吼道：尸体呢？尸体在哪？心儿拉住李玄鹤的衣角，找不到了。和亲的路上，公主带着奴婢逃跑，我们在外面流浪好几个月。北狄人找了过来，公主与奴婢跑散了。奴婢回山里找公主时，只看见了她的衣裳。李玄鹤脚下一软，崩溃道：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，怎么会连尸骨都不见啊？宋长庚拉住情绪激动的李玄鹤，心儿将头重重地磕在地上，哭道：是奴婢没保护好公主。我看着心疼极了。不过2年未见，他老了许多，成了农妇模样，是我连累了他。如果那年他留在长安，就不会变成这副样子。他今年也才19岁。我颤颤巍巍朝心儿伸手，却见一个小男孩从后面的马车里哼哼唧唧爬下来，一头钻进心儿怀里。姑姑，我害怕。我愣在原地，眼眶越来越热，泪水连成线似的往下掉。他是我的孩子，我的孩子还活着。心儿止住哭声，轻轻哄着怀里的男孩。主子莫怕，咱们回家了。心儿泪眼朦胧的抬头，看着李玄鹤道：这是你爹爹，主子快叫爹。孩子怯生生的不敢抬头。宋长庚松开李玄鹤，拍了拍他的肩膀：这是你跟阿瑶的孩子。李玄鹤连流泪都忘了，呆呆的站在原地。我早已迫不及待的伸手去抱孩子，可我摸不到他，伸出的双手扑了个空。但我依旧高兴极了。当初远嫁北狄时，我已有了3个多月的身孕，我除了逃跑别无选择，所以我带着心儿，趁着和亲使团不注意的时候，悄悄逃了出去。逃跑的日子并不好过，北狄正在到处找我，我不敢抛头露面，只能生活在一个简陋的山庄里。这里人烟稀少，只有几户人家，皆是以打猎为生。为了活命，我便做了许多刺绣，让心儿大老远拿去集市上卖掉，日子虽清贫，但也能勉强果腹。有次心儿从集市回来，跟我说：姑娘，我刚刚听外面的人说，离国正在打仗呢。我有些好奇，打仗？跟谁啊？心儿观察着我的脸色。是前朝太子。听说前朝太子逃跑后去了南边，召集旧部向离国宣战了。我正在盛粥的手微微一顿，脸色有些难看。心儿继续道：公主，您眼看就要生产了，到时候带这个孩子日子只会更艰难，要不给他写封信吧。这里的商队走南闯北，找个人很容易的，只是咱们要多给些银钱。我迅速将粥盛好，坐在桌前，猛喝了一大口。现在这样挺好的，我何必又去讨不痛快？毕竟他曾经那么讨厌我，说我不知廉耻，嫌我脏。他不会喜欢这个孩子的。我也不想再拖累他，将碗里的粥喝尽。我突然想起什么，笑嘻嘻的去罐子里把我一直温着的鹿肉拿了出来，递给心儿：周大娘给的。心儿连忙推拒：姑娘留着吃吧，现在正是需要营养的时候呢。我直接塞进他嘴巴里，笑道：我今日已经吃过了。北狄士兵找到山庄的时候，我刚刚临盆不久。心儿一手抱着孩子，一手拉着我在山林里逃命，可这样根本跑不快，若是被追上了，3个人都没命。所以我让心儿抱着孩子赶紧跑。心儿不愿意，但看着襁褓中的婴儿，只能咬牙答应。我心里清楚，自己大概挺不过去，生产的时候没请到稳婆，这会儿又跑了那么久，身下还一直在流血，我实在没了力气，就近躲在了山洞里。此时正值冬日，外面好似飘起了雪花。北狄的冬天真的比长安冷了太多太多。我靠在墙上，连睁眼的力气都没了，手里还紧紧握着那串佛珠。我当时心里有许多念想，比如我想回家了，我想回长安，我想母妃，想父皇，想儿时的皇兄，也想再见见李玄鹤。我想跟他说，我没他说的那么不堪。我的灵魂就这么遗憾的脱离了身体。我看见有狼进来，一口一口的撕咬着我的肉身，这下真是死无全尸了。不过还好，至少也让狼群饱餐一顿。我不知道我是怎么回到长安的，可能是我太想家了吧。风声听见了我死前的心愿，所以带着我回到了长安，也让我再次见到了李玄鹤。心儿跟李玄鹤说了很多我们在外流亡时的遭遇，他哭得泣不成声。我现在才知道，原来我死后他过得那么难，
他原本想带着孩子回长安，可回家的路太远了，他找不清方向，怀里还有个啼哭不止的孩子。最后他没办法，为了好好照顾孩子，他只能选择嫁了人。我顾着心疼心儿，差点把李玄鹤给忘了，转身看去，李玄鹤始终背对着我们。我飘到他身前，才发现他居然哭了，眼泪糊了满脸。他极力忍着，才没让自己彻底崩溃。我将手虚贴在他脸颊处，李玄鹤，你别哭啊。爹爹，一双小手拉住李玄鹤，奶声奶气。你怎么那么大了还哭鼻子呢？姑姑说过，男子汉不能掉眼泪。2岁多的小奶娃站都站不稳，此刻却仰着头数落起了他亲爹。李玄鹤蹲下身，轻轻抱住孩子。爹爹想你阿娘了。阿娘？孩子对这个词语很陌生。阿娘长什么样子？李玄鹤摸着孩子的小脸，嘴角勾起一抹笑意。你阿娘特别娇气，也特别漂亮，我第一次见她就很喜欢她。李玄鹤给孩子取了名字，还将他立为太子。他这一生都没有纳过妃子，年近半百，他把皇位给了我们已经长大成人的孩子，自己则去了万佛寺清修，说是要从此常伴青灯古佛。孩子留了半天，终是没能拧得过他。他住着从前的禅房，常看着杏花树出神，那是我们初见的地方。李玄鹤拿出一直放在怀里的海棠发钗，轻轻摩挲。阿瑶，我教你的经文你都会写了吗？已经好好投胎了吗？我有些怕我追不上你。说着说着，他竟然吐了血。我急了，下意识伸手去扶他，目光看向他刚刚喝过的茶水。他给自己下了药。李玄鹤倒在地上，将发钗紧紧贴着胸口，缓缓闭上了眼睛。他的灵魂脱离身体，然后他终于见到了我。李玄鹤愣了好久好久，直到我轻声叫他，他才反应过来。我被他用力抱进怀里，他又哭了，嘴里不停念叨：是真的，是真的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我回抱住他，傻瓜，我一直在等你呢。他松开我，低头看着我，像是要把我好好看个够。哎呀，我们的孩子长大了，我给他取了名字李毅，小字念书。当年不告而别，是我不好，出口伤你，也是我的错，你别怪我。我轻笑一声，哽咽道：我早就不怪你了。泪水逐渐模糊了我的视线，生前最后一刻的执念，仿佛终于在此刻消逝。番外，我是个亡国太子，敌军打进来的时候，我的父皇带着首饰金银，带着暗卫从密岛逃了，我留了下来。这偌大的国家，总得有一个人在前面撑着，我不想再起战乱，选择了握手言和，将国家拱手相让，自己则落发出家。进万佛寺清修这年，我16岁，我在寺庙待了整整10年。这10年里，我的舅舅常跟我保持联系，他说先皇被狗贼囚禁，已经驾崩了。他劝我诛离国狗贼，复胜国荣耀。我不明白他为何如此执着于复国，打仗就会死很多人，我觉得不值。而且我无心称帝，第一次见阿瑶，他被人簇拥着走进寺庙，而我站在杏花树下，他眨着眼睛看我，缓缓落下的杏花遮住了我的视线。我微微颔首，算是打了个招呼。我记不清他大概是什么时候开始粘着我的，总之他很笨，说话从不拐弯抹角，哄人的话张口就来，一看就是被宠大的姑娘。他说他要抄写经文，希望可以祈福，可他从来没抄完过一篇，每次抄了几句便倒在桌上呼呼大睡，剩下的都是我替他抄完的。我们之间的关系发生变化，是在一个雨夜，我做错了事，我想弥补，想负责，可他却说：了悟师父，你不必因前日的事情介怀，我不会让你对我负责的，而且你比我大了10岁，人生阅历也多，应当也不会为此烦忧吧。若是有什么意外，我断然不会供出你的，你放心好了。我气得要命，这是一个姑娘能说出来的话吗？而且我阅历并不多，只他一个而已，但他似乎不止我一个。宋长庚，庆安侯的儿子，整天吊儿郎当，上蹿下跳的不务正业，不知有什么好的。阿瑶定是被他给骗了，我偷偷跟阿瑶拉近关系，送他佛珠，手把手教他经文，目的是想让他知道我是个挺不错的人，比宋长庚好得多，更适合托付一生。可我没想到云辉竟在万佛寺安插了眼线，他派人刺杀我。云辉早就是我为眼中钉，如今我动了他疼爱的妹妹，他终于有了杀我的理由。
自是不会放过我。为了自保，我只能离开万福寺。我没有跟阿瑶告别，还出口伤他，因为我不知道自己结局如何。我这般叛离、逃亡，生死不定。我若是告诉他，恐怕也是让他平白担心。她是被人捧在手心的公主，应该一辈子都过着养尊处优的日子。现在的我配不上她。离开长安的第1年，元徽开始实行暴政，百姓皆言元徽人面兽心，不顾民间疾苦。在舅舅的劝说下，我向他宣战了。这场仗一打就是2年多，我终于赢了，心态也与从前大不相同。那10年间，在福寺磨平的性子变得充满戾气，从不杀生的人，回到杀人的时候比谁都狠。杀元徽时，我连眼睛都没眨，看着他死在我面前，我后知后觉地开始想，我杀了阿瑶的哥哥，他该不会怪我吧？我迫切地想见见他，想知道他过得好不好。可我万万没想到，元徽竟早就将阿瑶送去北地和亲了。宋长庚跋山涉水，只接回了杏儿。我这才知道，原来在我走后，阿瑶过的都是那种日子。原来元徽对她的宠爱都是假的。我的小公主死得那么惨，连个全尸都没留下，我后悔极了。我当时就应该带她走的，可惜一切都晚了。我将我们的孩子抚养长大，把他送上那个至高无上的位置。我又回到了万福寺，我跟阿瑶初见的地方，杏花树下，我饮了一杯下了毒的热茶。许多年了，我终于可以去见他了。可我好怕他早就投胎，怕我追不上他。我的魂魄离体时，我居然见到了他，他还是那么年轻，我以为是幻觉，直到他轻声唤我的名字，李玄鹤。我紧紧抱住失而复得的宝贝，跟他道歉，哪怕知道道歉无用，我也要说出来，不想再留遗憾。我跟阿瑶相遇来时，杏花树下，我们会再次重逢，那时候我们之间一定不